Cardano 可能是加密货币领域中有最忠诚和敬业的社区之一。在社区里就有人抱怨说 Cardano 为什么没有帮助他们的生态圈的项目去做推广，而现在呢就导致了社区有一点怨气。我们不得不承认 Cardano 上确实有一些了不起的项目，但许多人并不了解他们。今天我将重点介绍其中的3个项目，即使你以前从未在 Cardano 链上进行过任何的交易，但我们也可以了解一下 Cardano 生态圈的项目。Hello， 大家好，欢迎你来到这个频道，我叫币圈大马哥。无论你投资这些项目，还是加密货币领域的其他山寨币，必须注意，我不是金融或投资顾问，我的建议只供大家参考。我很开心可以获得 Bybit 和香港著名的 CoinEx 交易所的支持，这2家交易所一直保持着良好的安全记录，建议你们可以试试这2家可靠的平台。现在我将直接介绍这个列表中的第一个项目 MinSwap。现在我们可以从加密货币生态圈来看Cardano 上的去中心化金融 DeFi 规模比较小，但现在正在迅速的增长。Cardano 上的第一个去中心化的交易所 DEX 是 MinSwap， 它实际上呢是 Cardano 上最大的 DEX， 类似于 Uniswap 和 PancakeSwap 都是自己链上最大的 DEX。MinSwap 最合适用在手机设备 ，mobile friendly。目前大多数加密货币应用都不支持手机版本。如果你曾经尝试在手机上使用过许多类似于这样的平台，就会发现这一点。而且，通常想要在手机上使用这些应用，都必须采用 Android 系统才有机会可以去使用。所以，我们需要这一种项目来实现大规模普及。因此，即使没有人讨论它们，我也喜欢发现这样的项目。而且，大多数的 DEX 呢，通常没有 Launchpad， 但 MinSwap 却拥有一个名为 Launchable 的 Launchpad， 它是 Cardano 上 DeFi 项目的 Launchpad。事实上呢，我稍后将讨论下一个项目的 Indigo， 刚刚在 MinSwap 上举办了他们的第一个活动，而他们自己的流动性池 LPS 为他们自己流动性池 LPS 提供支持。所以 MinSwap 确实拥有一些具有优秀项目和非常好利率的流动性和 Farm。Cardano Native 呢会喜欢 ADA-Min 池，它是 Cardano 和 MinSwap 的 Native Token Min， 现在的 APR 为 32.98%， 还有 AI 爱好者呢可能会更喜欢 ADA-AGIX 池，目前的 APR 是为 39.25%， 奖励是以 ADA、AGIX 和 Min 支付了。这对于那些可能对 AI 和 Cardano 感兴趣的人来说呢，是一个非常好的投资。最后 MinSwap 实际上呢有一个非常好的代币经济学，他们想要成为真正由社区拥有和运营的项目，他们没有接受风险投资资金，也就是说没有风险投资家 VC 资助这个项目，而且他们的 70% 的代币呢是用于 Youth 发明并向公众开放，这是一个非常高的比例。团队呢只分配到了 10%， 这比同行来说呢真的是很少了。他们的财政储备呢是为 6% 哦。我们知道许多团队使用到财政储备呢作为空白板来控制项目未来的决策，而且在未来可能可以使用这些权利来获得更多的代币，比如 Arbitrum 和 AIPE。所以这无疑呢是我见过最公平的代币分配之一。我喜欢看到这样的项目。也许你们已经尝试过在 Cardano 上使用 DeFi， 也许还没有，也许你们听说过 MinSwap， 也许没有，但这是一个非常有前景的项目，具有很好的代币经济学。大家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看法。那接下来我的列表上的第2个项目就是 Indigo， 这是在 Cardano 上快速崛起的 Protocol。这些合成资产呢用于交易资产的合成版本。这些合成资产与 Wrap 资产不同，因为他们不需要进行 Bridge 转换或支付燃料费。对于 Cardano 来说呢，这使得互操作性变得更加重要了。Cardano 呢希望成为一个互操作性链，他们通过他们的Mukomeda 链以及作为 Sidechain 运行的 Protocol 证明了这一点。他们有一个非常清晰的未来愿景，他们看到的是多链生态。然而到目前为止呢 Cardano 用户只能在 Mukomeda 链上访问 Wrap 的以太坊和比特币。现在 Cardano 的主链上可以使用与比特币或以太坊不同的技术来购买、出售、拥有和交易合成版本的 BTC 和以太坊。Cardano Native 可以在保持在 Cardano 链上的同时获得这些资产的曝光，这是非常重要的。Cardano Native 忠诚度高，他们希望尽可能的留在链上。你可以在 Indigo 上交易一种名为 IUSD 的合成美元。许多人可能现在不想要美元，因为货币正在快速的贬值，所以对还没有决定如何或要在哪里做投资的人来说呢，可能大家可以拿这个项目来做参考。那 Indigo 使用与 Maker 的 DAI
所使用的相同的 CDP 模型。这意味着呢，你可以存入 ADA 并铸造 IBTC、IETH 或 IUSD， 然后随意的使用它。你可以用不到$10的 ADA 铸造一个合成的资产，然后呢，将它质押以获得利息。这些池支付的利息也不错，我们可以把它们当做其中的一个投资的选择。合成资产还可以帮助我们朝向未来几年中的一个大趋势迈进 ，Real World Assets（RWAS）。合成资产可以帮助加密货币圈子实现这一目标。Indigo 对于 Cardano DeFi 来说呢，是一个非常好的尝试。最后，我们想要关注的第3个项目是 Jet 和 Cody。我最近呢刚刚有介绍过他们，如果还没有看过我的视频，可以去看。实际上呢 ，Jet 和 Cody 无所不在。这是因为作为 Cardano 的第一个原生稳定币 ，Jet 对于 Cardano 的整个生态圈系统来说是非常重要的。到目前为止，它的运行非常的顺利。Jet 的创建者 Cody 也因为他的治理代币 G-Cody 在4月初空投而成为新闻焦点。我在本月早些的时候呢，有介绍过它。作为一个基于支付的应用链，许多加密货币爱好者不仅仅是 Cardano 的粉丝，对 Cody 充满信心。话虽如此 ，Cardano 粉丝看到的不仅仅是 Jet 的潜力，而是通过 Cardano 支付实现整个互联网支付的巨大潜力。毕竟，你必须记住，支付是加密货币的最佳用力之一，也可以说是至今为止最成功的用力。AppChain 是一个非常大的故事，因为新的 Layer 1链呢，试图弄清楚如何适应这一切，并想要取得成功。在过程中，他们必须在构建自己的链时进行权衡，以便吸引特定的行业。这确实使他们有所区别，更加符合通用链的需求。所以，这是我们今天的3个项目：MinSwap、Indigo 和 Jet、Cody。让我知道你对这些项目的看法，以及你是否已经了解了他们。了解这些 Cardano 生态系统中的隐藏宝石项目，绝对是值得的。今天这一期视频就到这里了，我是币圈大马哥，我们下一期见。